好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来和大家来分享我们的新玩具，就是我们的小小工程师啊。那这个呢是一个我们需要把它拼装并且组装的一款这种玩具。那这个呢是我们的大头儿子开的这个挖掘机。我们现在呢要把它来打开，给大家看一下里面的这款玩具啊。那现在我们看到呢是包装的外壳这个是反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上面有我们的大头儿子，还有他的小头爸爸然后开的这个工程车系列的那这个上面都有有3款。那这个呢是搅拌机，然后这个呢是工程车，这个呢就是挖掘机了我们现在这一款呢是我们的挖掘机，我们现在来把它打开看一下。现在呢我们已经取消了这款玩具我们来先看一下我们的大头儿子。看上去做的非常的逼真非常的像，看上去比较萌我们的这个头呢是可以来回360度旋转的，然后手臂的部分呢也是可以这样来回活动的包括它的这个下面的腿的部分也是可以向前伸展或者是坐立的这种姿势头部呢可以这样调整它的这种姿态就可以了我们来看一下反面就是这样的并且放在这里呢它就可以站得很稳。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这里面配的呢是我们的这个螺丝刀那可以来拆卸我们这款挖掘机的我们可以看到挖掘机已经是完全拆开的我们现在把这个挖掘机再把它组装起来，给小朋友们来看一下我们这里呢首先来安装它的这个顶部顶部这里呢有这个盖子，我们先把它对应好，然后卡上去，这里呢装入这个螺丝，然后呢把它拧紧就可以了这个还是比较简单的。好，这个拧紧了，接下来呢我们来上这个轱辘的部分然后安装这4个绿色的绿颜色的这个螺丝，我们同样把它上紧就可以还有第2个，我们还是把它卡上，然后呢把它拧上去并且固定好，然后再看一下第3个然后上第3个螺丝。这个玩具呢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益智的我们拆的时候呢一定要记忆好是哪里的位置，然后再把它按原装的位置把它装上去就可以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顶部还有4个轱辘已经安装好了，现在我们安装前面的这个保险杠的位置这个要卡在前面，并且呢我们这里来拧上这2个红色的这边呢也是一样，然后把它固定好。好，这个时候我们固定完以后呢，还要记得这个两边这个挖机的大臂小臂连接处呢也是有需要固定的这个我们把蓝色的装上去，然后这面呢同样要把它拧上这个螺丝，然后它2个固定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已经固定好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固定它的尾部的部分，那尾部呢也是有后保险杠的我们这个时候呢把这个螺丝是红色的螺丝卡上去这个也是同样把它卡上去还有一个螺丝是哪里的呢？是顶部的顶部的是这个操作平台这里的我们把这里给它拧紧就可以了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这款挖掘机，大头儿子的这款挖掘机就已经组装好了。然后呢这个大小臂的部分呢这里也是来回可以活动的可以这样来回跟平台这里来回这样活动，并且它的这个轱辘呢也是可以来回转动的然后这里呢它同样还是配了一个扳手这个扳手也是可以用的，也可以这样这样卸也是可以的包括这头用这个来卸也是可以的，这面呢也是可以然后是配了这2个工具。我们这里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整体的外观来给大家转动看一下。
那这个是后面了啊，然后这个是另一个侧面，我们再来看一下正面，然后看一下它的顶部啊，是这个样子的。那今天呢，我们来和大家分享的这个大头儿子的这款挖掘机的玩具车啊，就到这里了，也再次感谢你们的观看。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可以关注我们哦。好了，我们下期再见喽，大家拜拜。